We all live in a digital world. We all need it to be open and safe. We all want to trust. And to be trusted. We all despise control. And desire freedom. We are all united. Ladies and gentlemen, greetings everyone. 各位大家非常感谢今天的班克尔是关于论坛良好标准的这个研究热烈欢迎这些在所在地的在卡托维茨的吧欢迎是用网络方式在线参与我是MAG MAG 成员对吧？我非常高兴欢迎大家通过枢纽，比如说马达加斯加参与对吧？连接对吧？可以是在现场，可以通过网络那边跟我们沟通对吧？那么接下来是 Marcus Kummer， 就是像我一样的吧，负责这个网络安全对吧？有关的工作。 关于我们良好规范啊，安全规范对吧？这个是一些工作小组是建立于2014年对吧？主要的是要编辑一些更加务实的、更加详细的一些目标的。因为过去互联治理论坛对吧？收到一些意见对吧？我们的工作没有一些务实的一些效果对吧？因此这些小组负责起草非常务实的、非常具体的一些报告。那么第一批这样的一些结论、这样的一些报告出现于2016年对吧？今后对吧？每年都起草要关的一些报告，根据我们进行在联合国之下的吧这个做一个对比的良好的一些规范。那么现在我们有数字电话的，我们有一个路标，我们有一个全球数据协议。 我们有IGF加号的一个项目，对吧？秘书长要求更加积极的工作，对吧？倾向的吧，更加影响力更加广泛，对吧？这个良好规范，更加务实的一些措施，对吧？我相信。 我们这个工作的吧，这个BPF就是良好规范的吧，这个内容应该是像我们每一年互联网治理论坛上面对吧，是最好的一个地方，我们可以讨论对吧？那么非常高兴大家都参加这个板块，涉及到这个互联网安全方面对吧？板块。 前面我们讲过的吧，这个良好规范的吧，已经有蛮长的一个历史的吧。我们合作的几年以来的吧，近期我们重要的是其中这个数字化或者互联的一些标准的吧。那么在这里有一些幻灯片的吧，是我们的工作的一个成果。 我希望大家呢可以看到的吧，这个是我们的小组的工作的关于互联网安全的吧。我们现在2021年的吧，这个是我们的会议的一个时间表的吧。那我会总结一些我们所做的工作的吧，后面是一个过目我们工作的这些项目。接下来。 详细会介绍的吧，下一个问题的吧，就是，测试或者是，测试我们所，想出来协商好的吧，这个标准的吧，是不是有效的吧？那么关于历史2018年的吧，第一次我们良好规范开始看重标准这个事项。 我们想把这些工作组织成，首先是辨别确定
各个标准的吧文化，对每一个立方的吧它的意义是什么的吧。那么我们过目不同的一些标准，因为当时已经有一些标准已经被接受的，已经实施的，我们开始已经存在的对已经存在的标准进行分析和研究。第二年的吧，我们去开始在标准的应用方面的吧，这些标准是如何来应用的吧，有哪一些机构和组织签发这样的标准，这个应用和实施的吧如何来完成它的程度和遵守的吧，如何来进行的吧。那么在这也开始涉及到一些互联网安全的吧，我们有关的一些对不同的环节的这个各方的吧所签署的合同，我们过目他们的内容如何是来实施这样的一些合同，那这些合同如何来体现在这个有关的一些标准里边的吧。那么接下来一年的吧，我们在一些标准化的吧整个一个管理治理的这个全球的一个影响的吧这个现象，我们是从这些有什么样的一些标准，有多少标准，什么样的标准，如何来治理互联网的一个安全的吧，那一些这些标准在某一个地区里边的吧是非常有效，是否移动到另外一个地区是否同样的会有效的吧。我们开始研究我们的如何可以我们的研究可以有一个新的一个增值点的吧，因为发现是我们可以起草一些标准，我们可以看到的吧不同的地方的吧起草的标准的有一些共同点的吧，也是在这里也是体现的这个安全互联网的安全的一些概念的吧。所以我们得出结论的吧，这个存在的标准是来自于所发生的一些事情，因此过去发生过一些事情，我们做一个反应反馈，不仅仅是一些违反，但是我们也是描述的其他的一些现象，比如有什么样的一些讨论，有什么事件一些活动在涉及到这个互联网安全对吧。那么在我们的小组里面有三个主体的吧，第一个进行已经存在的已经签署的这个标准对吧，对他们进行分析，这个是已经三年以来我们不断的进行这个工作对吧。那么在这里主持人是 John Herring 和 Pablo Hinojosa 是负责领导这个调度对吧。在这里我们要进行分析，然后是影响力最大的一些标准，或者是更加最有效的一些标准进行挑选对吧。那么第二方面的也是要一些不同的地方的一些标准的他们的共同点的吧，或者是在这一类的文件比较少提到的吧。那我们在这里是所研究的这个文件数量是越来越多的吧，今年我们完成分析36个这样的一个文件。第二个领域的第二个道路的吧是安全的吧，道路的吧这个时间的吧，在近期20多年的吧这个进行分析历史出现过什么样的一些安全的一些问题或者一些事情。那么我们这也是同时分析这些我们现在拥有的一些标准是否会允许我们避免这样的一些现象，如果当时是存在的吧。所以我们提交的有关的一些报告的这个报告可以在我们的网站那边可以下载可以过目的吧。那么有第三个条路清单的道路的是 Sita Kumar 和 Markus Kumar 负责是辨别和通讯，对一些有兴趣的一些各方的吧如何来群众
关中可以更好的了解表中的内容、表中的存在，对吧？和实时可以进行比较详细的一些新的事件发生的一些详细的分析。那么为今年的一个总结，我们的工作的一个总结，我们主要的是要考虑如何来。 可以说我们现在已经所实施的这个标准的吧，条款的是不是生效？是不是帮助我们避免一些安全的一些危机，对吧？那么接下来 Pablo Hinojosa 会介绍关于我们关于标准的合同的这个分析和评估。 看看这些合同如何来起草的吧，我们可以了解什么样的一些内容的吧，和这些合同的内容，它是对互联的安全如何来发挥作用的吧。接下来就是现有的标准，在过去会不会？ 避开或者是以免发生的一些危机。好，那么这个我们现在是开始一些问的一些讨论的吧，非常高兴如此之多的人关注我们的时间，我相信大家都可以学到更多的一些好的一些信息。非常感谢。 对我来说非常荣幸，我能在这么多的贵宾当中来发表我的意见，发表我的看法。我想我很愿意和大家能够面对面的在卡托维茨见面，但是我在我自己的办公室里，现在情况的不允许。我想通过这种方式，我可以把我们的工作结果向大家汇报一下。我们的第一条工作的。 报告是，我的幻灯大家能看见吗？应该看得很清楚。Anakin 和我们会谈到一些我们获得了哪些成就，在这些我们第一条工作的这个一个主题，第一个是。 有数量的分析，Hernikan 他关注的是我们的质量的分析。John Henry 应该说，是一位他们主持我们的工作，应该在非常好的方式，但是他现在呢，在其他的，在其他的板块正在做自己的报告。那么不能参加，那么我现在就希望他也很愿意提起的一些问题，在我们的工作当中，在我们的报告当中，有很多的志愿者，他们帮我们收集数据，这个我们必须要高度的赞扬这些志愿者，自愿的。 自己的组织起来，帮我们帮助，在 John 的主持下来收集这些数据。刚才 Martin 说到，我们的工作主要是要分析已经有的这些网络的法规法则标准，我们做了一些盘点和调研，那么这些。 这些法律法规和这些合约，已经签订的条件，那么作为我们这次峰会作为第一步，必须要在一些范畴之内收集这些合约，我们要进行分析。这些合约的范畴和范围是哪一些作为定义？这些必须是一些国际的合约和法规。 第二步是这些合约必须的目的是希望网络空间的安全的为目的，然后我们就找到了这么一些合约和法律法规，并没有一些国际之间的公开的正式的合约和条约。
这就是我们只是希望能够自愿的给大家提供的，而不是现在的条约下的一些合约。我想这是非常好的一个给大家呈现出来的这些证文件。在我们2020年呢，我们分析了22个合约。那么现在的话呢，我们已经分析了36个，这都是很长篇的一些合约和多方面的，尤其是在联合国的一些协议，比方说和一些专家国际政府的专家联合国的专家在2015年签的一些合约，而且还有一些我们自己的团队里边签的一些合约，这些合约也有是单一的一些行业的专家，牵涉到一些专家在网络空间里的一些努力。下面的一些合约是指不同的相关人员，巴黎的呼吁和合约，关于安全和信任的一个合约。下面一个文件是全球的一个委员会关于网络的稳定的规则。我们的这些条约都也有很多是全球网络论坛的一个文件。我们的这些文件都给大家列出来，我不知道大家是否看了2020年我们的报告，我估计是的。那个里边的报告就说到要把这些非常主流的一些合约，而且这些法令法规都已经在2015年通过专家、政府专家、联合国的政府专家公布的一些文件，那是去年的。那么今年我们的分析呢，又扩展了更多的范畴，我们又加了6个范畴。如果说到具体的因素的话，我们是分析的关于第一个是权益和自由，信息的可靠性和安全性，产品的可靠性和其他的等等，一共有6个范畴，一共有26个因素，我们必须要用法律法规来考虑到，作为我们分析的基础。我们把每一个合约的章节都用来对比我们的要求，这些分析肯定有一些比较主观的分析的原因，这些主观的分析主要是因为每一个人都有不同的态度，那么我们争取尽力能够有共同的努力，把这些条款能够给大家呈现出来。当然主观的因素也是有各种原因会牵制的，那么这些可以成为我们下一步讨论的一些议题。我们不想加上我们自己主观的一些因素，我们做了一个表格，尤其是 John 在这里做了很大的贡献，和我们的志愿者，他们分析了每一个条约的非常仔细的条款，这些每一个范畴我们都进行了对比，在这26个我们的范畴当中，不可能所有的都给大家仔细看，这个数字也和文字也特别的细小，所以大部分的合约都有牵涉到人权的保护，这是非常好的一个结论。还有一个好的结论就是大部分的合约都提到了公开的充分的合作。下面我们还做了一些调研，就是
有多么经常每一个范畴出现在合约当中。大家可以看到，有86%的合约都谈到了总体的合作，69%的都提到了人权的保护。这是一个非常让我们感兴趣的。这些结果都是和我们的Forum 都是和我们探讨的去年的结果是一样的。应该讲，这是经常的大家提到的，就是关于人权的保护。也值得提出的是，非常少的提到的一些问题，这些范畴是提到的是有一些限制。建立在潜力数字使用的权利，比方说 botnet 说到只有百分之八的八的这个合约当中提到，总体来讲这些范畴，这是牵涉到不牵涉到国家公共的政府部门，是其他的部门。那么我们现在看到下一个表格，可能这个比较更加的明显，容易读。我们大家看一下，我们的数据都需要比较表现出来。大家可以看，根据时间的不同，我们把这些主要的范畴，他们在时间不断的随着时间的改变而改变他们的意义。我们可以看到，关于自由和权利，它是越来越多的被关注。第二是关于合作和支持，也是越来越支持。下面我们还分析关于内容，我们把我们26个合约都仔细的分析了一下，把那些前言都去掉了，和一些常规的和前言都已经去掉，我们只注重真正的条款当中适用的一些数字和语言。在这个里边，我们把这些用词都表现出来了。我们发现了什么呢？我们发现了一群非常经常出现的一些词语，比方说数据、信息安全、网络安全，还有国家计算机和使用权。这就是我们的一个网络给我们的一个算法，到底哪些词语是经常出现的、经常使用的，这些词是和哪些的词相关联，这也是非常有意思的。这样我们就可能做很多的分析。如果那我们如果还要做很多的工作的话，就来不及完成这个报告。我们还有几个有意思的表格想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些表格都是看到的，有的这些条款哪些是命令的，哪些是禁止的，或者是积极的，或者是禁止的。这里边说的是有的事情需要做，保证要做到哪些条款，做哪些努力能够等等等等，这一方面的词语都在用在这个合约当中。这些的词语的用法作为一种应元素，我们应该在分析
质量，也就是我们合约的质量上面的一个主要因素。这就是我们在第一个小组工作的流程当中注重的。好，那么接下来 Anakin 讲话的吧 ，Pablo 非常感谢。我们时间并不多的吧，我后面我会发言的吧，因此我在这里就是说两句话的吧，关于这个数量和质量分析的吧。这些数据不一定要证明说明这些标准的质量的吧，就是我们在一些国际协议里边的吧所提到的吧，因此我们也要理解某一个事物的一种协商意志的吧，不一定直接可以传达的吧是有一定的有效的一个影响力的吧，但是我后面会跟家那边写介绍的吧，现在就这个小小的一个建议。好，谢谢 Pablo。这个工作的这个第一个小组的这个工作的一个回顾 ，Mallory Nodal 他会介绍这个第二个小组的工作的吧。首先大家好的吧，非常遗憾的吧。你们不是跟我们一起在卡托维茨，最起码我们可以在线见到的吧。那么我会介绍的吧，是对第二个小组的吧，我们的任务就是进行分析，这个标准的吧，对现有的事件而进行测试的吧。我们的一个目标是要思考。现有的这个标准如何可以来减少一些负面的一些事件一些影响，它的这个生效率是有多大的吧。那么在这里首先是要对这些志愿者跟我们合作的志愿者非常感谢 Anastasia Kozakova, Wild, Marcelli, Franz Hanson, Harel, Intuchen,非常感谢这位，因为没有他们的辛苦和工作的吧，我们很难达到我们的目标的吧。我们的任务是比较有挑战性的吧，我们想要看在网络空间比较重要的一些发生的一些事件的吧，涉及到这个网络安全的吧。我们将会做一个质量的分析，我们想要更好的理解我们这些事件的一些影响啊，要以对网络事件的那发生的一些已经应该采取这些措施，一些组织一些有关的一些机构，我们要跟他们的联系和进行沟通，对吧？我们的一些结论包含在一个报告里边。我相信这个报告将会成为讨论的一个内容，对吧？我们将会对这些网络事件的一个建立一个数据库，也会可以评估对个人的吧有多大的一些影响，对吧？那么说这些结论之前的我先生说的是研究方法，对吧？介绍研究方法。当然我们有一系列的事件影响到这个网络的一个安全的吧，因此第一步要进行分析这些攻击这些事件，这个已经是有比较难度比较大的吧。我们先要确认我们的工作的一个范围是足够广大，因此我们也是想要是我们挑选的这个网络的一些事件是具备一定的代表性，无论是在地理我们想要
分析一些时间，是影响到不同的地区的一些人员受到这样的事件的一些影响。这些事件都是我们在这里做是避免啦，或者是及时反应消除它的影响力，对吧？但是根据他们的设计，它的影响力会影响数十人的一个生活或者生命。或者是会对国际的一个发展的吧，方向会有一定的一个影响力，对吧？所以我们挑选是比较重量型的，有大的一些辐射面的。有一些事件是有军队的记忆里边的有影响的吧，因为介绍媒体里面介绍过，这样的一个事件会。会有各种各样的一些模式，是各种各样的一些方式，马丁已经提到过的吧。比如说是有一个DDoS 攻击，一些诈骗勒索，各种各样的一些暴露一些数据，对吧？不同的一些技术，就是各种各样的一些违反安全的吧一些事件。那么我们确定下来的，我们有九种事件，我们想要多学习。想要跟了解更多的吧，一些更深入的一些知识的吧，我们研究了很多一些出版物的吧，想要做，一直是要回答自己的问题。这个网络的一些规范，如果是提前把它实施的吧，这样的标准会不会影响原来所发生的一些事件？应该是什么样的一些标准，哪一些标准会有最大的一个效力，会有最大的一些帮助，在于我们挑选的一些事件。当然比较具体的那个是都是在我们的报告里边的，大家都可以下载可以过目的吧。但是做这个那边是HACH 病毒99年的吧。都是微软的这个电脑受到这个目标的吧，微软公司那边采取了一定的一些措施，比较有效的一些措施，因此从此以后的吧，微软积极参与一个这样些工作。第二个是2007年的 DDoS 攻击，今天好像也谈过的这个在一个板块里面的吧，都是讲过的这个鬼网络的吧，这个是西藏的一些积极分子的吧，这个是2009年的吧，一个攻击都是一个目标性的一些攻击，对公民的社会的代表，一些积极分子、记者等等，我们在这里做一些比较深入的一个分析和研究的吧。这个是重要的是质量的一个分析。我知道的吧，是会有西藏的代表也会参与我们的板块，会进一步的谈到这个内容。其他的一些事件我们所分析的吧，是对基础建设的一个攻击。这样的一个事件，就比如说 Snowden 先生一个事件，我们也是关注过的他的案子，这就是一个这样的一个事件。这些信息泄露将会影响讨论或者是政策的一个方向，所以我们认为是也是比较重要的一个事件，也应该是在我们的报告里边包含里边。Anastasia 他也是分析过的吧，一个案例的吧，是涉及到比较重要的一个内容。
就是那个心脏流血的吧，这个 heart bleed， 这是在2014年，类似在2017年的吧，也是在印度，这个信息数据传送的吧，受到这个侵害的吧，2020年的吧，也是一个工具是太阳风 solar winds， 这个是工具。是硬件，电脑硬件对吧？这个阿里桑是负责分析这个案件。接下来还有一个关于间谍软件的吧，这个应用的吧，就是监控 Pegasus 软件，它的应用。这个事件也是次次的在媒体那边第一页那边是提到的吧，官方是公布的吧。那么我们就是在这里是质量性的一些分析，非常遗憾的没有足够的时间可以更详细那边介绍的，但是通过这些挑选的一些例子，都是不同的完全不同的案例的吧，不同的事件，我们的一些的找的一些结论也是完全不同的吧，希望大家可以过目我们的一个报告，给予我们的一个反馈，过后的吧，我认为因为是对我们的分析应该继续下去的吧，我们的报告可以不是最终的吧，是一个工作层面的吧，应该是继续分析，继续往上这样的一个报告，我非常希望非常愿意的吧，我们的工作可以继续下去的吧，我们现在建立去和经营的吧一个网络发生的事件的一个数据库的吧，我相信以后也会是非常有用的吧，因为这些攻击侵略了一些个人一些具体的，这个是对我们的一种可以做一个警钟，我希望大家可以参与我们的努力，我们的工作共同发展这个良好一些规范的吧，如果有人愿意参与我们的一些组织的吧，我相信今天的谈话会给他一个这样的一个兴趣和这样的鼓励，非常感谢，非常感谢这个描述这个第二个小组的吧，我在这里再重复一点，这是 Mallory 所介绍过的内容，我相信所有的小组的吧都是有这样的一个共同点的吧，网络空间的吧，是事件的吧，它的重要的一个目的是要影响力比较大，当然不可避免的是消除的这样的一些时间，但是通过我们国际界的这个合作，我们可以明显的减少这样的一些网络空间的一个攻击，它的影响力尽量可以减少的吧，被攻击的这些人员可以得到有效的一些保护，就为了这个我们要研究研发国际的一些标准的吧，我们寻找一些方案如何来减少这样的一些网络攻击的一些影响力和后果，那么这样子的我们就会进入一个对话的吧，在这个对话里面的吧，在那个讨论我们会分析研究如何来我们文件所包含的一些结论可以把它做成一个我们的标准是更加有效的吧，我们在这里参与这个讨论有几位非常杰出的一些贵宾，其中有这三个小组的吧，领导人的吧，负责人的吧，是 Mallory Knodal Sita Kumar 和 Pablo， 他们分别三个小组的吧会发言的吧，他们会介绍的吧，接下来的一些人。如果你刚才说三个人来代表这么有责任的一个讲，我想Mallory
可以来主讲这一部分的议题。如果那么现在既然我已经在发言线上，我想说的是非常重要的是分析，全面的分析这些报告的一些价值，这些专家准备的有什么作用。那么良好操作模式的话，如何能够在 EGF 这里表现出来？我就想把这个主持给主持人 Madary。那么我会尽力能够面对这样的挑战。大家都在 Zoom 上，而我在现场卡托维茨，我在想如何把它准备得好。我想如果大家都能够先自我介绍一下，因为我没有所有的发言人的一些信息，希望大家提前简单自我介绍一下。然后我想所有的人都能够把刚才四个准备的问题都能提出自己的看法。我们有四个问题，第一个问题是大家看到什么样的趋势，尤其是在关于网络安全的一些准则标准，那么我们这些趋势会引导我们走向什么地方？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一个是你们的感觉，你们认为你们这些对这个怎么评价？现在只有我一个人，大家都在网上，所以你们自己呢可以互相确认一下发言的顺序。我也是没有的，但是我现在回答这些问题。我想每个人都开始问第一个问题，然后再回第二答第三个。大家先回答第一个问题。Chris Painter。我的名字是全球网络安全基金的一个总裁。我们的基金会呢是一个新的能力保证网络的安全。我们一共有150个代表或者成员，代表不同的社会组织。我主要是30多年来一直致力于外交的工作。我首先想说的是我们的论坛的工作呢是非常的重要的，而且我们的分析现今的趋势，我们收到趋势应该感觉到更加关注于我们更加的关注于关于网络的安全，不光是在我们的GFZ 的讨论小组当中，而且在联合国的其他小组也把它的重要性提高到一个很高的位置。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趋势。在我们GFZ 这个峰会的小组当中，我们不想探讨一些新的标准，我们希望已经存在的标准是可以能够得到很好的执行，有效的执行。我们在想如何更有效的把这些已经现有的每一天的一些准则能够执行下去。那么我现在如果脱离我担任的职务的话，离开我们的这个小组，那么我想我的感觉是应该记住责任的一个问题。我们需要知道谁为规则的破坏来负这个责任。现在没有什么破坏现有的规则的一个责任，那么这些标准就不可能有存在的意义。现在比方说我们大家制定的联合国政府专家制定的一些规则已经进入了探讨的实质过程，那么这些标准是否可以能够把间谍的一些软件能够很好的规定和制作和能够限制他们的一些推广。我们现在想做的就是想
让现有的一些准则能够被很好的执行。我们的工作吸引了社会的各个方面共同参与。谢谢 Chris Hart， 请发言。那 Sharif 可以发言吗？大家好，我高兴让我有机会再次发言。我是一个教授，是负责学术研究的。我听。我们现在回音很大，不知道是否听清了我的问题。现在好点了吗？太好了。我是。我是联合国专家团队的成员，我从2015年开始。我是埃及人，我现在住在美国，但是我是在美国，我在埃及也参加很多国家的一些项目，关于网络安全，而且我也参加了一些国际的论坛，包括EGF。那么我们谈到优良的操作规范，我们就应该看一些准则和标准。我们应该考虑的是如何建立相互的信任。当我们谈到网络安全的时候，我们应该提前注入一些防备的机制。我们要从各个方面、多方面的探讨这个问题。我们谈到的是我们的挑战，我们应该用更良好的规范化，在实施这些标准。我们不是说要给大家列一个单子，但是没有这些标准和法规的话，就不可能就能够实现。如果不能在各个程度上、各个维度上实施的话，就不能获得很小的结果。我们说到 DataOS 的攻击，还有一些 Portnet 的一些活动，在我们的国家有大范围的这些事件，也就是周边的国家。把埃及的一些基建设施能够产生一些攻击。我们在这种情况下，我们想我们到底能做什么事情？第一年，我们希望能够限制这些事件的影响。我们怎么做呢？就是通过私营企业之间的一些合作，当然这是一个广阔的一个合作的机制，我们必须要做好准备。当然，我们也和私营的企业行业，让他们可以给我们更多的帮助，但是我们不能够违反一些客人的、我们使用者的一些隐私。这些 botnet 主要有一些具体的网址。他们的 IP 是用来被机构和银行使用。那么这些网站有可能是被认为来监视自己的客人。我们是说我们有一个好的解决方案，但是我们的实际的多方面的各方面的深入来判断这个问题。我们想再一次强调是。多么的重要，让我们能分析每一个具体的事件它的发展的过程，而且是多么重要，让我们能提前准备这些事件的发生。因此我们必须要用良好的操作准则，让我们具体的事件当中操作。如果说到我们数据信息的交换，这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事情。
这是一个在我们国家非常重要的一个过程，12年前已经开始实施。当然一开始的时候非常的困难，非常困难和这些机构进行交流。我们知道这是多么重要的一件事情，在合作的过程当中能够迅速的反映这些网络的 botnet 对我们的一些攻击。我们应该记住这些攻击，我们必须和我们的合作方协调合作，这是非常重要的，合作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事件，这必须是合作的在国际的地区的各个范围当中进行。这些合作我们现在在欧洲非洲联盟当中我们就先互相合作。我也想其他发言人有自己的观点，谢谢。非常感谢，我也是一个主持人长。接下来邀请 Art 发言的吧，但是在这里同时我也想说，我们得出一个结论，让我们的分析得出一个结论，这也是过去互联网治理论坛里边所谈过的吧，是如何有重要的吧，是像这个 Heartbeat 或者是 Ghostnet 这样的一些网络攻击进行认真的一些分析，这样的分析会标明的吧，如何来进行网络的一个敏感度，有选定一些有关的机构负责及时采取应对的一些措施。所以一方面的我们要预测一些时间的吧，第二方面的有这样的一个机制可以快速应付这样的一些攻击。那么 Art Sharif是那个非常高兴，我可以，刚刚不能接通的吧，现在已经成功了吧，非常感谢，可以参与这样的一个对话。我个人负责协调，快速反应中心的吧，在网络安全，就是 CERT 小组的吧。我在这里，主要的是负责这个网络对攻击的一些敏感度的一个实践一些状况的吧。我们也是进行分析，在我国一些网络一些攻击的吧。我也是参与做一个 FIRST 组织这个成员的吧，在这一方面的经验经历比较大的吧。关于一些规范。这个是非常重要的，是我们要建立一个这个最容性的一些规范的吧，确定这样的就如何去预防的吧，以及是及时应付的吧一些规范的吧。那么我们所采用的技术，我个人认为应该是通过测试，我正在一个测试，就是如何去理解测试的吧，是特别是在第二个小组里面去做的吧。具体的标准是不是真正的吧，帮助我们或者是避免或者是准确的应付及时应付一些攻击吧。我非常喜欢对过去的案例一些事件进行分析，在这个基础上面更加完善我们现有的一些做。是的吧，我认为是非常巩固的一个方法的吧，但是我们这个要记住的，这个始终这个工作已经10年之久的吧，这个网络的一个现象有不断的一些变化，有新的立方的吧，有新的一些公司参与的吧，新的危机中选的吧。那么现在我们发展的一些网络一些技术的吧，这个方向是正确的吧，有越来越大的一个意识，关于存在的规范，网络规范如何来辨别脆弱性的吧，我们有一些标准化的一个过程，这个我相信这是良好的吧。但是同时我们可以看到的还有比较多很多的工作的要去完成的吧，
有新的一些攻击的吧，是攻击我们已经辨别的一些脆弱性的吧，或者是大家都知道的吧，而没有采取一些措施。我没有一个答复如何来避免来解决这样的问题。我从事这里是20年了吧，有些可以进行一些修正，一些避开的吧，有些就是很难去做到的。所以这个问题是还是比较严重的，要进一步的分析。在这里，我也要引起大家注意的吧，是如何简单可以利用一些脆弱性的吧，在于一些非法活动当中的吧，我们发现了一些案例啊，就是像Pegasus SolarWinds， 所有的这些事件发生的吧，临时攻击的吧，这些攻击都是发生的吧，就因为。 犯罪分子他们辨别了一个有一种脆弱性的吧，可能是跟官方的利益者的吧，没有辨别了吧，没有发觉的吧，所以我们要加强沟通，宣布这样的一些脆弱性上，利益相关者可以采取应付的一些措施，提前不要等待一个攻击。好，非常感谢 Art， 这个是非常有用的一些评价。接下来我把麦克风交给其他的我们的讨论的一些参与者的吧。 谁来说说的今天的一些危机的一些领域？跟我在一起有 Lobson 在一起的吧，从我们分析当中明确标明了吧，有关的一些涉及到网络安全的吧，这个一些事件，他们直接影响到一些或者是个人，或者是一些小的一些群体的吧，这个影响规模会比较大的吧，Lobson 可以更多的给我们介绍的吧，从一个他所代表组织是西藏的。 西藏心动研究院，然后 Mallory 也跟我们在一起的吧，他会接下来可以讲话的吧。我可以回答，晚一点的不知道。好 ，Lobson， 我们从你那边开始的吧，然后后面我们接着说。 大家好的，我叫 Lobson， 我是工作的是西藏行动研究院的吧。我们讲规范，我所从事的这个工作的一个组织的一个目标是要限制一些影响网络安全的一些事件的一些发生的吧，建立一个实力一种。 能力可以应付所出现的一些事件，关于这个网络一些网络安全的一些规范，应该是回到2008、2009年的一个这个鬼网络的一个报告的吧，这个是知名度不是特别大的一个事件的吧。如果我们看这一类的一些事件。 这个目前现在还是在规范之外的一些事件，有新的一些规范，不一定是在联合国那个基础上面的，可能是地方的一些网络，所以我们也应该进行更深入的一些分析，不同的国家如何来编辑和应用这样的一些规范，这样的一些标准，对吧？ 第二个方面的，对这样的一些攻击制造者的吧，应该是追溯，应该是惩罚。这里我们也是需要更多的一些机制可以有效的惩罚这样的一些行为。那么我在这里是从我的这个角度，我组织角度来分析。那么像我们那个2009年的一些攻击。
进行分析，从哪一个国家来的这样的一些来的这样的一个攻击，这些信息我们可以获得，对吧？这些当时是中国政府采取了这样的一些攻击这些措施，当时我们不知道如何来应付这样的行为，所以这也是一个话题，我们应该是跟官方的应该认真的去讨论，对吧？是政府幕后支持的一些世界网络的一些攻击。那么我们要确定是目前现在编辑的这个规范是什么样子，我们确实是需要的规范是什么样子的吧，这个是关键机制，是这个基础建设是是什么，我们大体上面是知道的，但是我们主要的是考虑这个物资上面的一个基础建设，关键基础建设的它也有一个它的软一面的吧，比如说对我们来说是一个我们的网站是可以成为一个关键的一个基础建设，所以我们也要去是甚至是对不同的利益相关者的吧，这个基础建设的关键基础建设是什么，不同的不同一方它的概念会不一样的吧。好，非常感谢你这样的一个介绍的吧，我认为我在我们面前有还有我们面临着还有很多挑战的吧，但是虽然如此的吧，我们的方向还是比较正确的吧，我们一直是要去分析要去思考我们还能做什么，在这里我们的分析的一个结论之一就是规范是非常有用的，非常有必要的吧，我们现有的一些规范完全可以帮助我们避免过去我们所点名的一些事件发生。那么在这里包括这个基础建设的吧一个保护，这个也是还有很多工作要去做的吧。那么接下来的 Anakin 会跟我们分享自己的一些思想，我们的小组起草的吧报告。好，非常感谢许达。我首先对Mallory所说的话，他所提出的问题，现在目前是他的那个趋势是怎么样子？我是比较小的一个研究院的一个科技人员的吧，我们主要的是负责这个真实家在网络里面的他们的活动，我们分析国际之间的吧网络里边的吧对话。它的水平它的质量关于这个网络的一些标准和规范的一个应用，我们现在是分析中部出现的几种趋势，应该是在联合国这个大舞台的应该进行一个明确的一个应用的吧。第一个我们要认为是关于网络安全的这个规范还不是十全十美的吧，我们是一个有的时候可以感觉的避免造车的吧，我们这样的一些标准一个规范网络安全对我们来说是非常明确的吧，但是这个是应该是理论上的一个水平，我们应该是进入一个规范的一个实施应用和有一定的约束性的吧，应该是各个国家各个政府应该是实施这样的一些规范，所以在这样的一个论坛上面的我们应该通声教育的吧，通声呼吁是需要更大的一个遵守实施这样的一些规范的吧，这些规范它的一个目的并不是限制杀猪控制可能有害的一些软件，
像我们对UNGGA 这个专业小组，我们应该是一种思考的吧，这个是一个完全是理想化的一些规范，有很大的区别，就是不同的国家它的这个实施程度是完全是不同的，我们应该有这样的一个意识，对吧？我们要记住各国政府的吧和技术科技工艺工业的这些代表的吧，往往就不能达成一致的吧，是由谁来负责这样的一些规范的这个事实的吧。今天也出现了一个问题的吧，就是有一些环节的吧给予压力，那我们也要了解一下吧，分析一下这个压力是从哪里来的吧，这个是专家组还是社会群体的，还是一些机构的吧，还是政府给予一些压力的。这里也是我们应该是有更大的一个互动效益的吧，才可以庆祝一定的一些成功。我相信后面我还可以继续我的工作的吧。当然我前面就是说的，我们就是一个在一个文史里边的，在一个一世纪的一个文史就有隔开的一个隔离的吧。但是我相信我们可以从一个网络空间之前的一个时代的，我们所好的信息化的一个设备社会它的一些成绩，我们也应该去分析，可能是可以应用的吧，不能说完全是脱离和忘记。好，非常感谢你这一番话的吧，在今后我们要集中的一些内容。下面我想请 CN 你给我们发言。 CN 现在是连线在线上，我现在已经都不少人了，我都有点分不清楚了啊！我高兴你们和我在一起。那些看了我们报告的时候就知道，我们分析的其中的有一个意思，就是一个具体项目，就是我们分析的 Pegasus 使用的一个项目，这些规范的执行，这是对人权的一个侵犯。关于这个项目具体的分析，我想请 Sienna 给我们大家说几句，也许你还会有其他的想法，就是我们在分析问题的方法，你是否有自己的看法？我知道你还想有帮助，帮你的麦克风能够连上。我自己可能打不开，我非常高兴，现在已经可以了。我非常高兴能邀请我参加这次峰会，论坛，非常说的一些评论都非常的有积极意义。我想简单的介绍一下，我是一个高级专家，法律方面的专家，是CIS国际机构的一个团队。我们是加拿大多伦多大学下面的一个研究机构，我们主要是来分析面对网络监控对于人权的影响。我们也推动很多的宣传，从2016年我们也做了很多的关于网络安全的宣传。我们做的调查当中，
关于软件间谍软件监控软件，比方说 Pegasus， NSO， 我们 NSO 做的一帮NSO 提供的这个软件给不同的国家都提供了这样的软件，这是我们一个研究的主题。我们想强调的是，我们这些标准和法规都必须要有可能在法律的框架下执行。我们能尽量限制网络攻击的可能性。因此，我可以在这儿更加的说的比较仔细一点，关于这些规则，我想刚才很多的发言人已经都提到过了，所以我就不在这里重复了。那么我想一件事在这里强调一下，就是我们应该发展一些规定法规，能够让他们在哪些行业当中，这些行业是对于网络监控负责的这些行业，那么我们这些项目开始加速，开始更加投入，尤其是我们在美国，在美国 NSO 提供的关于监控软件的一些项目，包括拜登总统也说到关于这方面的追溯，我们在研究当中研究了欧盟当中要推广的一些法律规则。私人的企业在有很多的资源可以和我们一起研究关于人权方面的推广。那么 NSO 这个公司集团，他们负责网络监控的一些软件，那么我们就应该更加的关注他们的工作。那么我们的新的规则如何更好的能得到执行？非常感谢。刚才是非常有用的一些建议和评论。我现在有一个提议，也就是说我想直接向 Mallory 提出，你作为唯一的一个人在我们的会议现场，向你的提问是，你还想关于我们谈到的一些事情有自己的评论吗？或者是你觉得哪些这个讨论是特别有价值的，特别值得关注的，会影响到我们将来的工作，是不是我们还一直在一个自己的空间当中在单独的工作，我们在今后当中如何能应对 zero data 的攻击，你是想象我们将来的工作应该往什么方向发展？非常感谢，我很想关于刚才的一些评论提出我自己的看法，然后我们再公开的向大家提问。有的发言人提到关于责任，能够知道到底发生了事件，网络安全事件以后来向谁提出责任的追索。在我的经验当中分析这个问题，网络事件如何对这些积极分子、记者还有政治家的一些影响？确实，如果我们的想象是多种情况下是非常困难的，可以和一些个人或者集团给他们进行清算，或者让他们负责任，同时，具体被侵犯的是一些独特的固定的个人或者机构，那么这就是我们需要在这方面进行更多的工作。如果我们能把这些责任追溯到具体的人和机构，这样我们可以去追究这些责任。我们在研究的过程当中
我们考虑到有些事件，有一些非常广泛的范围。大家如果想到，有一些关于zero scale 的一些网络监控，并不是这些事件是非常广泛的实施的，不一定会牵涉到很大的一个人群，但是这些相对来说每一个人是非常关键的。因此我们一直想考虑一下我们如何来定义这个范围或者大规模的影响。比方说 Zero Data 的攻击，这些 Ransomware 的软件的攻击如何来在这个范围当中定义，在整个行业当中都开始发展。我们是否不要关注每一个具体的一个事件，就像我们今年做的事情，也许我们应该分析一下这些网络攻击的一些有害影响的软件，他们会在新的行业当中产生，很多的公司，这些公司都在发展，那么他们是怎么生存的，他们用什么新的方法来组织攻击。因此我想我们首先应该保证现有的一个结构是安全的，而且还有一些界限，国家是不可能往前推进的。现在我想的就是有一些比较强硬的一些措施，而不是一些柔软的一些建议。我们必须要把界限，不可逾越的界限给大家规定起来或者定义下来。比方说我们可以共同的考虑Zero Days 这些网络攻击，这些都是我的一些这个时候想起来的自己的想法。大家可能也有自己有自己的建议，也希望你们和我们分享一下。下面一个问题是问所有的我们的发言人，用什么方法这些小组准备全球的网络安全的准则标准，可以保证能够在让所有的受益方都能够参与，比方说这些受侵害者等等，让其他的各个方面相关者、相益者能够积极参与。现在请Chris说如何大家能够积极的加入规则的制定，让这些被攻击人也能够积极的参与。我们刚才说的不光是一些国家的一些参与者，同时还有很多其他的团体，他们需要被邀请到这个项目的参与。当国家考虑到政府考虑到要制定一些准则规定的时候，是想到自己的一些规定能够和其他国家的一些操作呢有一定的区别。在几年之前，当时几年以前我在说的时候，几年以前关于联合国规定的一些规定，这个小组呢是关于网络攻击反应小组。当时听众都不知道我想说什么，那么现在知道在联合国做的一些努力，并不是在社会会受到广泛的影响。我想具体的国家应该更加有机的合作。我想看到刚才一位说到我们的报告，我们的研究结果必须要向所有的人都能够推荐，让大家都可以
使用，了解我们的研究结果。我想在将来，有趣的是应该能够看到，如果我们有可能把具体的一个攻击，追寻到某一个组织，那么我们就可以追究他们的责任。但是我们很难确认这些攻击是某一个组织造成的，这样我们就可以把它追究他们的责任。非常感谢。好，那么接下来罗普桑先生啊。我们开始，可以说是我们做建立自己的一个即时反馈的一个小组的吧，这个小小的一个组织，这个是一个公民社会的一个机构，可以这样说的吧。如果是进行分析这个政府专家的吧，小组的吧，在那边也是提到的吧，关于建立新的一些机会、一些商机的吧，但是这里也是那提到的吧，主要的是提到的是在政策前的层面里边能够做些什么，但是我认为在这个领域里边的吧，在其他的一些水平上面的吧。公民社会的吧，不同的层次与政府进行合作，或者是沟通，或者是互补的吧。这里是有及时应对的一些网络事件的吧，不一定是从上面的，是政府一个机构的一些代表，是做的是要公民社会的一些成员，也可以做的非常好的一个这个。好，这个是非常好的一个例子，我们如何可以不同社会的层次的吧，和群体的吧，如何来加强他们的合作？非常感谢这个评价。我看好像是我们的员工枢纽的一些人要去发言的吧？好，那个是。大卡好像是声音好像有一点问题。OK， 会回到时间不多，可能是会回来的。我们的这个远程枢纽，那接下来我们Sheriff讲。我在这里想要强调几个事件，对吧？特别是关于 Chris 所说的内容，强调这个不同的受益方的加强合作。有非常的重要的吧，公民社会的一些成员、政府的吧、一些机构的吧，是非常重要。虽然是目前这是很难做到的吧，除非有一些具体的项目，在这个项目的这个限制下的吧，这些不同的一些组织可以合作起来的吧。那么我们网络安全的规范是由政府层设计的编制的吧，但是也有一些规范明确表明的吧，是其他的一些受益方也有职责要起草或者参与起草这样的一些规范。我过去生活中也是为政府、为大学界、不同的行业里边的进行工作的。我觉得十分重要的是，我们要强调一个合作，建立在一个互相信用的一个基础上面的加深我们的合作。我们完成所有的一些环节，让网络空间是更加安全的吧。
十分重要的一点，我们要进行对良好规范进行交流的吧，以及把这些良好规范应用在实施当中。有的时候有发生一些攻击，不知道是一个小组，是一个恶意软件的吧，或者是一个幕后有国家或者组织参与的吧，这个是最重的，就不是特别清楚的。但是如果我们要加强加深合作的吧，这样的暴露最终的这个幕后者是这个机会还是比较大的吧。这样的一个合作是在美国发生的一个案件，有能源网络的一个攻击，这就是一个俄罗斯的一个小组，他们进行合作与某一个美国的一个单位的吧，然后通过这个我们就发生的吧，发生的是属于幕后这样的一个电脑网络那个攻击。所以不同的受益方他们的资源不同的吧，不仅仅是政府不仅是政府，有各方面的各层的吧。所以通过这样的跨境跨界的一个合作，我们可以有更多的一些工序和可以提高我们的合作的一个效益。好，那么接下来我想还是回到这个原称枢纽，达卡枢纽。我们知道这个年轻人，这些网络空间的这个使用者是有具备最大的一个脆弱性。我们的工作如何可以来提高他们的一个安全性，这些年轻人的一个安全。谢谢这个问题，对吧？如果有人愿意，可以在聊天里边，对吧？可以进行回答。我们这样的一个答复也可以在我们的报告里边，对吧？会包含这个问题。因为非常遗憾的，我们已经没有时间可以继续在这边讨论的。那么进入这个总结的一个阶段，我希望我们大家可以做出一些总结。那么我们所听到什么，我们听到的吧是我们的小组的吧工作的吧是非常好的，有他们的这个方法，研究方法是十分可靠的吧，所以这个是非常有价值可以应用的吧，可以帮助我们分析存在的一些问题。那么继续下去的吧，我们可以辨别的一些更好的更加完善的一些规范的吧。我们不能是分开实际的一个世界是在一个泡沫的吧存在的吧，但是应该是进入实际的一些应用的吧，在这一方面的也是有一些进步的吧，也是可以避开这个明显的一些脆弱性，要追踪这样的一些电脑控制网络攻击的一些幕后者的吧，这个黑市场的吧，在那边进行交易的吧，一些信息一些消息，帮助准备一些比如说临时攻击的一些临时类的一些攻击。不断的有一些变更一些方法一些发展的吧，在一些监管的一些软件的一些方案，我们要采取一些规范可以法律依据的吧，可以避开这样的一些危机，提高更好的一个安全的吧。我想在网络安全的一些规范现有的是一个很大的一个进步，而在过去在历史上面会有帮助我们的吧，
过去所发生的一些危机或者是一些攻击，所以这个是证明的吧，这样的一些规范是非常有必要的，而且我们必须是下去研发和更加提完善这样的规范的一些发展。那么接下来这个说到这里的吧，接下来也是有一些电脑连接，大家都可以参考一些附加的一些资料的一些信息。在这里感谢大家参与的吧，特别是我通过 Zoom 方式或者是本身在 Katowice 参与的吧，我们的一些对话和讨论的，欢迎大家都过目了解有关的一些资料的，这个是第一个链接，真的是值得一看。那么接下来把声音交给接下来的一个演讲人，他是所代表我们最佳良好规范的吧，在安全里边，我们的那个论坛已经是从2016年的运行的吧，在我们的那个论坛当中的吧，我们分析这个网络安全的一些话题，在年初我们欢迎了所有的参与者的吧，所有的参与方的吧，来参与这个工作的吧，和提供一些贡献。在这里趁这个机会，我感谢所有的参与的，同意参与我们的这个工作的吧，再次十分感谢你们的功劳的吧。我相信我们所收集的一些信息、一些成果的吧，会启发无论是一些各国的吧、一些政府或者有关的一些机构，各国的一些专家，这个是在我们的论坛有关的资料网站上面可以过目的，可以看到的吧。好，那么这个板块就说到这里，结束了，谢谢大家。